在这个视频中，我将要分享记梦这个 AI 工具。我们打开剪映专业版，在这里有一个 AI 视频生成，打开之后就进入了这样的一个界面，链接我会放在说明区。这里有图片生成、视频生成、数字人、动作模仿。随后我会一步一步的来展示一下它的一个效果。这是生成，你所有的生成内容都会在这里显示。这是资产，在这里有画布，在这里你可以进行上传图片、纹身图，都可以在这里来实现。画布呢是鲜明的，这里你可以调整分辨率，你也可以添加文字、移动、选中这些画笔都可以做一些设置。这里也有一些图层，这是纹身图，你上传图片就可以做一些调整改变。在这里它有免费会员，每天它会送你积分，一般是88个积分。如果你按年付费，一年是659元，5元是100积分。你也可以包月，你也可以单月购买，单月是每个月79元。我个人觉得这个费用还是蛮高的。我们回来看一下图片生成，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，你点击这里有图片生成、视频生成、数字人、动作模仿，这里你都可以看到。图片生成你可以选择这里有图片模型进行选择，图片的3.0，我们选择最新的。然后分辨率我们选择9:16，这属于标清的。在这里你也可以添加文字的一个效果，我们让它创造一个图片，做一张插画风格的森眼海报。这里你添加文字，它会在图片中展示。这是你可以看到它消耗的一个积分。这里有一起获取灵感，你可以点击做一些调整，说出你的想法都可以。我们点击生成，在这里它会显示生成中，这有进度条，这里它有结果，在这里就可以生成了。你也有活动时间，这都非常的不错的。这个也可以，这个也挺好的。这也有些英文。我个人比较喜欢的是，它可以插入文字。很多的一个生成工具，它就无法插入文字。你可以选择一些新的调整，当然你也可以进行下载。这里你生成之后，它也有一些变化，它可以生成视频，去画布进行编辑。这里你也可以进行编辑，比如说超清的细节修复、扩图、退口型、局部重绘、消除笔，这些你都可以。比如说我们做一些细节的一个修复，它就可以直接进行修复。你看到它会把这一张你选择的细节进行重新的一个修复，这是它做了一些变化。我再来看一下视频的一个生成，在这里视频生成，视频的一个3D 模型也是高清的，分辨率我们选择9:16，我个人比较喜欢这个720P 的，时间是5秒。这里我们可以输入文字，我告诉他你是一个正在奔跑的海滩上的美女，使用中景突出人物，模糊背景，传递出快乐开心的氛围。在这里我们看到它消耗10个积分，我们点击这里生成，这里显示造梦中，也挺有趣的。这就是它生成的一个视频，但是我感觉有点太傻了，或者太假了。这里它生成之后，你可以做一些对口型、AI 音效补帧、提升分辨率，还有一个 AI 配乐这样的一个效果。为了生成更好，我们可以使用 Midjourney 的一个视频作为它的一个起始帧。我们随便选择一个你感觉不错的，这有很多的一个视频。比如说我选择这个，在这里它也有一个起始帧，我们把这个图片直接打开，把它下载下来，这还有提示，我们直接也复制下来。如果我用 Midjourney 的话，它的费用比较高，那我们就可以使用这个来代替。我们看一下它生成的一个效果。首先上传起始帧，把这个提示粘贴到这里，在这里你上传起始帧就无法再改变它的一个分辨率了，只能使用它的。我们再来生成一个，这里显示造梦中有进度条，我们看一下它的
效果是怎么样的。刚才那个你可以看到，我感觉还是不错的。这个提示是一个亚洲人被亚洲其他的人进行围绕着。我们放大看一下，你看到其实这个我感觉还是不错的，非常的有真实感。不过有一些从身体穿过的感觉，还是需要有调整的部分。在这里你可以选择进行下载等等，这些操作都是可以来实现的。这里有一个数字人，我们看一下，这里支持真人和动漫。我们需要上传音频，我们生成音频，音色你可以选择。欢迎使用对口型功能，让你的故事镜头栩栩如生。欢迎使用对口型。这些比如说我使用这个试试，这有些声音你可以进行选择，比如说我就输入这个提示，确认不支持音效，那只能上传音频。我没有音频，那暂时这个就不再做了。我们看一下动作模仿，这里是上传图片后，它会根据模板来生成，这是支持全身或者半身的一个图片。我们还是选择一个模型，选择这个，这里是8个积分，这里显示正在排队中，可能是我生成的比较多还是什么原因，我们需要等待一下，看一下效果。在这里它会生成8秒钟的一个效果，等待8分钟，这个时间太长了，我们不等待了，时间太长了。它就是这样的一种格式，我们知道就可以了。这个是还在等待中，7分钟，我觉得太长，我就不等待了。关于记梦这个 AI 工具的简单介绍，我分享完了。如果有什么样的问题，可以点击下方进行评论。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